欢迎来到新闻频道。当您订阅频道时，演员们会很高兴。谭松韵、明志兰一大颠覆新剧 CP， 让你重新认识国风古装。谁懂啊？2025年，明志古装剧这条跑道简直要挤成一锅粥了，大家都在古今穿越，梦回大明，每个剧组都想整点不一样的花活。可偏偏在这个扎堆的年份里，兰香如故像一匹黑马，嗖的杀出来，硬是靠着落地式美学和剧情张力把一众同行按在地上摩擦。谭松韵和刘学义这对组合，网友直接给封神，当之无愧成了年度最期待明志电视剧杠杠的牌面。问题也来了，为啥明志剧烂大街，兰香如故却能被吹成香？古装美学和强情节真能救剧吗？还是有什么隐藏剧情在作妖？这事儿要是不扒拉清楚，感觉对不起咱这颗爱看热闹的心啊！一说古偶，多少人先入为主，觉得这又是甜妹甜男谈恋爱，换古装衣服拍画报那套。这次兰香如故上来就玩了个身份互换，直接拆家世冲突，沈家一夜之间被灭门。大小姐和丫鬟身份对调，感觉套路里还藏着一把大刀。谭松韵算是90花里靠谱业务王，这次造型美到炸裂，网友夸到连《红楼梦》里的尤二姐都坐不住了，搞得王熙凤都想发来贺电。有网友说，谭松韵把丫鬟和大小姐演得像两个人似的，单靠眼神、动作就能换身份，业务能力这波我直接服气。但问题很快也来了，不是所有古装剧都能靠颜值和造型撑场子。这种明志美学到底能不能成口碑护身符？有些人说兰香如故就是靠穿衣服卷的，也有一大堆古装剧直接把演员裹成帽子花，剧情噱头一过，还是落入甜宠老套路，到底能整出啥新鲜？咱说句掏心窝的话，这剧好看不光是因为衣服真漂亮，关键是剧情能打。你家许兰香可不是外挂女主，没金手指，没爹帮忙，全靠一身正气和小聪明。从被踩在脚下的小丫鬟一路爬到林府当家人，这比天降馅饼爽多了。带点东北狠劲，我就不服你。网友调侃，许兰香活得明明很苦，但每次遇到绝路都能整出点新花样，活生生把丫鬟身份硬生生逆袭成女主，不靠老套霸总宠妻，而是能屈能伸的成年人。男主林锦旗那边也不是个脸谱化的完美温柔哥，反倒是前期怂包，后期转型。谁看了不夸一句人生就是一场大戏？再看服化道，明志盘扣，纹样不飘不虚，就很贴着史实。剧里的一桌一椅、一言一行，连丫鬟换衣服的动作都像穿越回老明朝。你以为能靠一身轻纱美得飞起来，观众已经不买账啦。这年头，割韭菜的古偶靠古风滤镜忽悠不了人。兰香如故硬是靠真实质感加社会细节，走出了古装剧的新路。看起来兰香如故真是给足了观众质感，但越往后越觉得暗流涌动。这剧虽然号称要讲女性成长、阶级突破，可明志社会那道墙，说跨就跨，真的有这么简单吗？历史不是偶像剧里的幸福起点，明朝的社会等级森严，小丫鬟想爬到主母的位置，现实里简直是异想天开。有网友吐槽说，许兰香明明是打工人，却靠善良通关，这不是在制造新的岁月静好幻觉？再说沈家灭门后，身份互换的设定经验有余，实际推进中没少被家庭关系梗给套路。许兰香每部险棋都像是在玩丫鬟版狼人杀，可有些剧情还是没逃开大家熟悉的古偶套路。遇危机离不开男主护航，最终逆袭还靠爸妈还活着的大救场。事实证明，不管怎么落地，古装剧还是难免飘着仙气。有观众提出质疑，明志美学在真，剧情在备案现实。
内核是不是还是老一套逆袭爽剧？咱看的不是许兰香，而是一个美化了的丫鬟上位史。这是真的成长，还是披着现实糖衣的童话？按理说，剧情发展到这里，大家都觉得套路，结果导演又玩了个大反转。原来许兰香不是靠运气，而是一点一点在林府建立了自己的地位。遇危险，他从不靠天降好人，而是用丫鬟的逻辑逐步搞定阶级枷锁，这才是真正接地气。观众突然觉醒，古装剧也能讲女性困境和成长，而不是只看颜值和撒糖。节目组还特意强化明制细节礼仪要学，上台阶有规矩，吃饭不许抬头，做到连个递茶都让历史党挑不出毛病。这种考究力把一票观众先服了，连一些老服装控都不敢挑理。更炸裂的是，沈佳兰和许兰香身份互换，一方面让大家看到阶级壁垒有多死板，另一方面展现出人物面对困境的全新选择。刘学义饰演的林锦琪也从家族工具人蜕变为懂得守护女性成长的明智新男友。CP 感不是甜宠式的强行撒糖，而是一起抗争社会压力。网友说这是明朝版的女主友谊赛。这一波真实题材加社会深度，让古偶剧彻底脱皮，玩明治美学玩到新维度。其实是在给消费主义时代的女性观众打鸡血、泼冷水，谁看了不想点赞？可是激动完了再仔细一琢磨，兰香如故还是逃不开全剧本危机。虽然剧情硬核，角色成长写实，但你真以为丫鬟逆袭主母，大小姐沦落底层能那么顺畅吗？别说明治那年代，就是现在打工人想爬到老板位，几乎比中彩票还难。剧中虽然次次把女性力量吹上天，但终归没法在社会结构里真逆袭。你有本事，没资源就只能在夹缝里活着。你善良聪慧，可是现实里谁不是拼命装作正常？更别说身份互换的逻辑，真遇上家族灭门，谁有闲心给你上演复仇爽剧？现实考据党的网友直接甩出明治社会等级表，丫鬟是丫鬟，哪有升值空间？大家看得开心，但其实是现代观众在用幻想 buff 替代现实心酸。如果剧组真敢玩深度，不如来场明治社会底层困境大揭露，让观众哭出鼻涕泡。可惜古偶剧始终的照顾观众看个乐呵，这种成长线只能停留在屏幕上。翻历年古装大剧《知否·红楼梦》都曾努力突破阶级，但最终现实与戏剧冲突，还是谁都解不了。属于兰香如故的社会质感，也许只是古装剧一次美学包装。说到底还是童话里真的有真理吗的老问题。说的天花乱坠，兰香如故到底是明治古装剧里的一股清流，还是换了外壳的老套路？观众夸它贴近真实，其实大家最在意的还是造型美、氛围感和情节够劲。看了半天逆袭故事，谁没幻想过一把自己是陈嘉兰还是许兰香？可咱也得认清现实，大多数打工人最后还是打工人。古代的门槛不是靠善良就能跨过去。剧集里落地美学有新鲜感，但深挖下来还得靠编剧组的脑洞和观众的宽容。毕竟看剧比跑流程容易太多。反讽一下吧，要是真有沈佳兰那运气，恐怕明朝历史早改写了。兰香如故确实玩出点新意，但古装剧的难题，美学和现实到底能不能真的接轨，还得留给下一个年度爆款去回答。说到明治美学和女性逆袭，那我想问一句，咱们真的需要古装剧来证明底层逆袭的可能吗？难道只有披着丫鬟、大小姐外衣，咱才能相信天生你材必有用？还是说，这一切不过是穿越剧的糖衣，让观众在幻想里找安慰，现实遇真实还是干瞪眼？你觉得古装美学和现实困境能打破阶级壁垒，还是只是拿来过把瘾？评论区整起来，
让我们看看你是支持还是反对，毕竟杠上才有意思。